5个龙宫带5只林中鸟刷秘境，雪碧带你感受暴力美学。好多兄弟留言说想看雪碧组5个龙宫打秘境，看多少回合能刷完。那来吧，展示。第一个号雪碧，2764法伤，9.03%的法爆，找王欢乐借了一只林中鸟，攻击高达2965。第二个号惊回九里梦，法伤2712，法爆几率12.8%。老九有2只鸟啊，今天咱们就带这只13技能高级合纵4次活的猴子吧。第三个号小喜宝，法伤2680，法爆几率高达15.31%。那这肯定是带了法爆灵士。13技能的林中鸟宝宝套装是剑荡四方，一会儿就是开飞机的节奏。第四个号铁木冷风，服战老板的不魔任务龙，法伤2638，法爆几率13.83%。这只林中鸟也带箭头啊！我去，14技能暴力。最后一个号，我群雄队伍里的法系大哥上级预告，我去，法伤2829，法爆还有10.4%，难道这就是16+11大龙的面板吗？再来看看宝宝啊，这什么玩意儿？翻叶诸天鸟，攻击高达3697。我去，这是把诸天的威力发挥到极致了，比普通的林中鸟高700点攻击，还有王法。那今天兄弟们有福了，玩这组号的时候，机器猫在我面前穿黑丝，我都不带看一眼的。那咱们先赞后看，养成习惯，走吧，去打第一关试威力先。我去，老九这是啥施法特效啊，花里胡哨的，直接爆飞了一个小怪。冷风出手用的是飞龙在天的施法动画，再秒飞2只小怪。雪碧出手了，正好触发斩浪，我去，就爆了2个。这第一关的难度感觉跟咱们刷18门差不多，所以这种飞怪的场面已经见得太多了，并没有感觉有多爽。最后还剩1个主怪，童子出手了，触发了恶爆。那这好像也用不上苍鸾怒击啊。前3关都是1个回合结束，每关打2场，可以看到左边显示已经历了6个回合。这是第4关的第1场，5个龙宫秒完，对面还剩下3个怪。冷风的童子出手了，又连又爆的，可以触发林中鸟。我去，暴击11000打飞白熊。那再触发嗜血追击，再给主怪来一棒子。接下来雪碧的童子出手了，触发恶爆8000。我去，又来恶爆。完事儿再来个林中鸟打飞狐狸，那正好还能触发嗜血追击，再打一下主怪。不是吧，兄弟们，这林中鸟宝宝也太舒服了。今年咱们自己一定要更新一只。打到第5关，这怪会封印了，少了1个单位出手。那从这关开始就有几率1回合结束不了战斗了。我分析了一下，像咱们龙宫这种法系门派的面伤，属于是可持续的输出。比如这回合龙卷吧，下回合我还能卷，所以伤害就没什么爆发。但是人家物理门派呢，比如狮驼岭、凌波城啥的，这回合5个飞机，我去，刀刀过万。虽然下一回合要休息，但是可能1回合就已经结束了，所以用的回合数就很少。感觉咱们无法系打秘境这种回合制的竞速还是比较吃亏的。另外，物理门派本身的力量点就能加速度，快过怪很轻松。咱们法系的魔力点可是不加速度的，那对硬件的要求就更高了。我去，这童子出去就回不来了是吗？不过这场打的次数多，是因为带的剑荡四方套。那咱们看老九的猴子，暴击9000打飞鬼将，然后又打了野鬼5000，再打龙龟9800。触发恶爆打飞龙龟，还没有要回来的意思啊！又去敲了左边的野鬼，再触发恶爆7233，结束了吗？我去，还打！有没有兄弟帮我算算，这是打了多少下？看来这林中鸟啊，不仅 PK 好用，任务也是非常的爽。进入第8层的时候，咱们已经打了23个回合了。我想着全服第25回合就通关了秘境，那这里应该是点跳关了吧？结果一跳，我去，左边的回合数直接消失了，啥情况？难道是不跳关25回合就刷完了秘境吗？震惊！有没有兄弟知道这是咋做到的？啥门派刷的？打到最后一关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问题啊！我去，咱们五龙宫刷秘境，主怪竟然会罗汉，晕眩啊！那这不是一手制裁吗？伤害减半。另外，咱们今天刷的时候，我这5个龙宫都是挂机自动龙卷的，感觉伤害有点浪费，也没有打愤怒符。等我好好研究一下录像，如果合理分配一下伤害，
比如让2个龙宫去擒引血多的主怪，估计有机会刷到35回合以内啊。